凤兮凤兮，何德之帅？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小师傅，天色已晚，你来我这修身之地大开杀戒，到底是何居心呢？水虽至柔，听命于那熊皮，守着后山要道。知君命不好，同病亦同忧。观音禅院是烧没了，可那长老的冤魂没有散。贪根不拔，枯树常在。你真正想要的东西，忘了最好。那三口中你可都见过了，旁人念念不忘的也是你所求的吗？中，自那黑风怪回来后，山里便立起了三口红钟，却不许旁人靠近。莫非那三口钟与当年的火烧禅院有关？此人所言不像假话，小猴子，你可暗自留心。